我们现在要种那个香瓜了，种了黄瓜还有西瓜，这回种香瓜了。今年种了好多瓜，真的啥瓜都有了，还欠个苦瓜。傻瓜，傻瓜是没得。哦，有个傻瓜在我面前。春天太好了，春天呢，农民伯伯就努力的种瓜种豆。你是伯伯吗？还有很多很多的野菜吃。到了秋天呢，就会有大苹果。农民伯伯这里。好黑哟、哦。感觉人生已经到达了高潮，感觉人生已经到达了巅峰。阿姨，你干什么啊？空气掉啊！自己好像被那个野猪爬过的样子。野猪是这样捞土的，野猪就是这样把那个捧起来的。开始野猪刨土了。中外一杯哦，老杨那，好杨玲玲的，你们陪下来了，杨那来，哎，这好得的。